今天吃干煸芸豆盖饭，然后还有好吃的鸡腿。干煸芸豆，哎呀，盖饭吃特别香。哎，在这吃。不是不给猫吃，你看，给它肉了，放那儿它都不闻闻，你看看，放那儿就。它有时候就是好奇来了，它就是只小猫，它能有什么坏心思呢？